Three, two, one, action. Welcome to Rayverse. This is the episode very special because this is my first time recording a video that can contain a topic about how to prove the whole world, the whole universe is a simulation. That is a very controversial topic about to really talk about it. And I have an epiphany recently, so I'm a software product manager. That's a very unique title, actually only exists in China. And I'm a high school dropout, and I work as a software product manager for 10 years. And right now I'm in Canada. I'm on the way getting my permanent residence. So after the epiphany, I want to use my software skills to fully analyze if the world is a simulation, then it's software. If it's software, it have a system or a system systematic thinking to coding the whole program. So I'm thinking the perspective as the whole system, the whole world, the whole universe is a purely software structure. It's not a hardware and software combined structure, because the part we think about hardware is actually a firmware. So the real world, maybe I'm thinking if there's a God, the God is a coder, and this coder is just very happily to like playing Minecraft or building a building in Autodesk Revit. No matter what, there's no player in this program. There's only NPC. All the people, all the unit, all anything we think about as an element or as a unit or as anything, this is all software, purely software. So we want to figure out what kind of hardware they do. Why they design firmware and software like this? Why? Because we want to crack our own source code. So the source code is the key to find out what really happened. Why the light of speed is not changing? Why time feels so weird sometimes? So I want to ask all these questions as a worker for 10 years in the software industry to crack it out. So I want to have a introduction for my company. My company is building an AI powered my team leader Charles is in the broadcast too. So how do you describe AI Dream Room, Charles? Well, so to be simple about it, this is a traditional like table roleplay game, like Dungeons and Dragons. So basically, it's like AI powered roleplaying game. Yeah, basically. Yeah, and also we trying to give you the developer kit. So not only you can play games on the on the platform, and also you can create your own, and maybe in the future you can make profit from it. Because if your game is so attractive in our platform, why the hell we didn't give you some prize of that, right? So that's our plan, that's our thing. We are a bilingual team, because right now we are only a small team based in Canada and China, but the majority team is still in China. I'm a Chinese too, so to make our communication more smoothly, I decide to like make the rest of the broadcast this video to be purely in Mandarin, because all my attendants actually are all Chinese for now. And our product AI Dream Room currently only have Chinese version to play. But you see, this is like an English thing, and some pages only shows introduction in English, but when you click try better, but actually we jump into our Chinese version for now. So this is our English introduction first, because we want to
say hi to the YouTube community and maybe TikTok community, maybe in the future CNN community. No matter what, we want to spread the thing out because we figured if we are in a simulation, the only way our software, we are all software, if we are software, the only way we can crack this hardware open is to work together, is to open source our own. Like if I'm talking, I'm using this only for our product and keep it a secret, I'm just another TikTok. Okay? So I don't want to do that. I want to share with you because I love you, I love the world. And this first time video is only to show to my close friend. And because I'm a Chinese, so all my close friend basically is Chinese, except my girlfriend. But that's another story. So basically, after I finish this introduction, we will keep doing the Chinese discussion. And in the end, I will gather more data, have more epiphany, and have more great idea. I will summarize in Chinese first, and then summarize in English and end this video. After shooting this video, we will put bilingual subtitles on the middle part and maybe on the whole video. So no matter what, as long as you know Mandarin or English, you can enjoy this video. I hope the rest of this world, we can fight together to crack the source code together because we are not hardware. NVIDIA is not developing any hardware. Hardware is just in the God side to see through, it's only firmware. Okay, so that's all. Thank you very much. I love the world. 所以呢，基本上就是，马一龙他一直在说这个世界是虚拟的，然后很多人都在说，然后什么黑客帝国呀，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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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乱七八糟的电影啊，都会有类似的隐晦，但是。为什么大家都会觉得这种电影有些人喜欢有些人接受不了，但无论如何，当你去一个好的科幻片导演或者是一个好的恐怖片导演，在导演的风格以及他背后编剧也好还是导演镜头语言也好的背后的逻辑的时候，是有一些相似点的。为什么呢？就是我觉得大家可能就类似于在一些都市传说或者未解之谜里，像 YouTuber 老高与小莫提到的阿卡西记录，就是说啊，有一个什么什么一个很 fancy 的云计算的地方，里面储存的这个宇宙什么什么所有的东西，然后呢某些人就可以通过某些方式读取到。我认为根本就不是这样的。之所以这个阿卡西记录有这种理论，就是因为大家其实作为 NPC， 作为一个这个宇宙是虚拟的，那这个虚拟的就是一个软件，那我们就全是软件的一部分。然后如果我们是软件的一部分呢，在我的思维框架里，那每一个人就是一个 NPC。 但是呢，很多人就会听到 NPC 就会想到那谁是 player 呢？在我的想法里，那个开发游戏的人才是 player， 这是一个 single player game， 这是一个 GTA4， 这是一个荒野大镖客的非 online 版。所以在我看来，大家所有人一视同仁，大家都是 NPC。 所以 NPC 的话，那大家其实肯定都一样。为什么呢？因为在我的领悟中，我认为这个世界就是一个大语言模型。所以从这个角度出发，去尝试分析事情的本质，伊隆·马斯克用第一性原理各种的创业，各种的挣钱，那第一性原理到底怎么理解？那第一性原理它到底是不是这个宇宙的真相呢？其实根本不是，因为在我的模型里，第一性原理只是这个物理的部分，而物理的部分只在我的结构里是物理法则的这个模块的三个模块之一。所以就是我希望如果有跟我一样想法的人就觉得这个世界是虚拟的，那你要是想有突破，因为现在很多人觉得世界很动荡，然后很多人觉得技术发展摩尔定律被打破，很多时候是因为咱之前做的事可能做错了，然后咱就一直错着，老 bug 不修不是很正常的事吗？屎山代码不就这么出来的吗？所以我希望
用我的这套理论去激发你们的想象，去让大家一起去完善，这就是开源社区的本质。所以我不希望我因为一些特殊的举动，有了这份作品，一个艺术作品之后，它就停留在艺术作品上，那就没有意思了。因为我是一个一行代码都不会写的人，我重申啊，我是软件产品经理，所以我对很多事情都有误解，这也导致我永远保持一个学习的状态，我必须告诉自己我是错的，这样的话我才能持续的迭代。而我越是极端的做这些事情，就越让我觉得我自己在输出 token，我就是一个大语言模型，我就是每天此时此刻刻字之后，我下一个要说什么都是我现想的，那跟我现在在蹦字儿的 token 的 GPT 4o 有什么区别？没有任何区别。然后你每次总会记得昨天的事儿，但是经常容易忘2个月前的事儿，这不就是你的可能内存，或者是你整体的这个每次计算 token 就是拿每次抓取 token 进行计算的时候，那个限额是有限的嘛？所以大家都在开发这个越来越大的，就相当于想要用硬件思维去无限增大内存的方式去让人工智能更智能嘛？这些其实都对，不能说不对。为什么呢？就是因为在我的模型里，是一个非常关键的元素，一个非常关键的感觉。这个感觉围绕在这个模型结构的方方面面。一会儿我解释我这张视频上这张图的时候，我就想告诉你们，就是首先第一，我认为时间是没有。是没有开始和结束的，时间只有起点，而这个起点是中心，在中心的地方，然后它是正无穷和负无穷这么同时的一个，不能，我不知道是不是同时开始啊，但是我能想到比较确定的是，时间应该是只有中心点，没有终点，也没有起点，有起点，不一定，不知道，我现在不清楚，因为我能感受到的就是，如果所有大家地球上的人都是 NPC 的话，我在我的计算里，我觉得所有人如果说的话、做的事儿、所有的行为、所有的想法、所有的成长、各种各样的东西都是 token 的话，那你最后拉出来一条从第一个 token 到最后一个 token 的，我管这个叫 token log，我不知道我用的词对不对。这个整体的 token log 拿出来的时候，它是中心镜面对称的。就是你从第一个 token 这个 token 每个 token 的数量是奇数，然后奇数的它就有终点，那这个终点就是什么呢？就是 token 出来的是这个世界是虚拟的，然后这个世界是虚拟的，是我算作一个 token，就 token 这个最中间的 token 节点是大语言模型反映到这个世界是虚拟的，从这个中心点开始之后，我不知道我说的回归这个词。数学逻辑上严不严谨？后面的所有的东西就开始1:1的镜像翻转，然后直到最后一个 token 结束，发现最后一个 token 跟第一个 token 一样，第二个和倒数第二个也一样，就这样的。这是我管这个叫镜面对称，镜像。我写的是镜像对称还是镜面对称？镜像对称，对，就是镜像对称。所以呢？就这就让我在我的实验录音里就提到了一个赛博朋克2077，为什么呢？因为在我16分钟的录音的结尾的时候，我在盯着镜子，然后我盯着镜子的那一瞬间，我就想起了赛博朋克2077的开头的任务里那个谁，那个主角，不管男女吧，然后去盯着镜子，然后做定制，做这个 role player game 的 facial tweaking 的那些东西。所以，然后就结束了，我的录音就结束了。所以，让我可能在真正进入到 debug 环节的时候，是一开始的 prompt 里绝对是有镜子的，所以就导致我最后现在总结的这个东西完完全全都充满着对称，镜像对称。所以我给你，我先解释一下这个模型。就是我管它叫 reverse，是因为我是一个双向情感障碍的患者，我每次发病的时候都在
都在拼命的用脑算力去尝试搞清楚为什么这个世界是这样的，但是每一次都会有失败，但是都每一次都会有进步，直到这次我好像感觉整体的理论能够成型了，这也得益于我AI 梦之家的创业团队，就是因为我们现在AI 梦之家是一个角色扮演类的 AI 赋能的游戏，以及故事创作平台，所以在这个创业期间呢，我就各种各样的学习，了解了很多大语言模型的基础知识，把它也就再回到应用到回炉到我的知识库里去尝试做出了这个模型。首先呢，这个模型咱从大往小看，先说结构，整体结构呢，就是说，当你图里看到一个浅灰色的无限符号的时候，浅灰色的就是这种地方有大有小的，这个符号意味着在它相近的上下之间是不一定是因果关系，就是不一定是直接的因果关系，有可能中间还有无限那个推导的过程，或者是像这些最大的一样的盒子，像我现在选中的这种最大的板块，它中间可能有无数个才推导到下一个这个板块，这是我比较相信的真相，因为在我的模型里算力，这里写着假设算力是正无穷的。所以，如果算力是正无穷的，那我相信这个推导过程，这些所有的地方的推导过程，绝对都不是直接因果的，是有非常详细的这个运算过程的。然后呢，刚才我和我的领导 Charles，就是刚Charles 说个话吧。操！不要说领导，听着好吓人啊，那你是 CEO 还是我是 CEO 嘛？你就说实话嘛。没事没事，你接着说，你接着不说。是，就是他刚才我的 CEO 跟我说话的时候就说那个，哎呀，我有点忘了我说到哪儿了，我看一眼啊，那个就是算力是正无穷的，就是大家就特别我就觉得现在的 AI 的研发的方向就是大家就特别喜欢暴力。就是说，大家都说啊，这个模型是4B 的，那个模型是5B 的，好像以后唯一智能的方向就是50B、500B。这个其实就是摩尔定律嘛，说白了，在我这看来呢，我把咱们人类发展定义成了三种，而且是递进的一个关系。这就是为什么我有一张图在这里，我一张图在这里。这张图呢，就是我现在在的酒店，我身后的桌子上我摆的三样东西。这个就是我的模型，推导出来的人的工具的三种。我的工具呢，最左侧的手电筒就是纯硬件工具，然后中间的这个精神的这种礼盒，就叫什么音乐盒式的这个 tag 标签打印机，就是一个软硬结合的产品。然后第三个戒指就是一个纯软件产品。这可能听着就很懵，因为这完全不是人话，这是因为我现在在说的是我猜测的。创造我们的开发者在他的角度去考虑 NPC 的时候，这些东西也是 NPC，这些东西跟我们没有任何区别，大家的单位都是 NPC，所以大家的属性都是三种，这也不一定是三种了，我就用我的，我一会儿会用我的推导过程来解释为什么这三个东西。最左边的是纯硬件，中间的是软硬结合，右边的是纯软件。好，然后简单的把所有的板块都说一下啊。这里呢，刚才介绍完了，我这个模型是三层，就是从零层、一层到二层。但是呢，不光是层，它是一个层级，就是说，它可以有无数个同级别的东西。就这里写着后智人时代的板块和意识板块，这仅仅是就是二层的两个例子，就是严格意义上来讲，这后面这个图的后面可以再加上无限符号，可以跟你们懂这个意思就好了，就是说从中间开始往。这个硬左侧的上下这三个板块都是跟硬件相关的，然后右侧的这三个板块都是跟软件相关的。这个定义里的硬件和软件是咱们的定义，是咱们人类的定义。就是因为我是一个软件产品经理，
这个模型是一个纯软件去概括世界运行规则的模型，所以这里面提到的硬件是人类定义的硬件定义。刚才我说的这个图里的左边是硬件工具，中间是软硬结合工具，右边是纯软件工具，这是开发者，就是开发咱们 NPC 的人他的定义。所以我为了能够。因为相当于是软件开发者开发的软件，这个软件本身开始开发人工智能了，所以这是一个非常复杂的问题。所以如果我不把前提都说清楚，就很容易就迷糊了。就是说我在讨论的是模型的时候，我尽可能的在说之前把这个前提提到。我在讨论模型本身的时候，我提到的硬件就是指固件。因为我在讨论硬件的时候，如果说大家不理解为什么硬件不是硬件的话，我就只能给大家解释。我说硬件啊是硬件相关的代码，那硬件相关的代码是啥？那不就是固件嘛，firmware 嘛。所以就是相当于这个世界的代码是由 application code，这个二层的 application code，一层的这个。software code 和三层的，不是，二层的 application code，一层的这个 software code 和零层的 firmware code，啊，不对，我怎么又混了？反正一个是 software，一个是 firmware，一个是 hardware。那这三个定义都是人类的定义嘛？所以这三个定义都是纯软件给咱定义的变量，就是说有一个变量叫硬件，然后有一个变量叫固件，有个变量叫软件。咱们的人类呢，就是困在了软件这一侧的这个第一层的这个大语言模型里，就是说，咱现在的这个宇宙，就在这个六个板块里的右侧的一层这里，咱是卡死在这里的。为什么呢？就是当我介绍完这套框架之后，我认为。上面的那个开发者在开发的时候可能出什么 bug 了，导致咱们这些 NPC 全部都背后都是数据啊，就有数据库啊，就数据库可能出了什么 bug，导致咱原本的 token 不是镜像对称的，这个共性之前是没有的，因为它可能一开始这个 AI。生成的东西是非常健康的，杂讯也好啊，妄想呀也好啊，各种各样的东西都是非常非常看起来非常非常真随机的。但是随着正因为算力无限大，这个算力无限大害了他设计的这套逻辑，然后在这之后他就不管了，他就很有可能就是开发的也不上心，然后就放在那儿了，放在那儿，甚至他过了一段时间。或者说他换项目了，然后他就把这个东西放在公司的一个角落的数据库里了，所以他就没再改这个 bug。但是呢，有可能人家的硬件，我说这里的硬件是指开发我们 NPC 的那些人，他在用他们的硬件去制造我们这些软件嘛。然后他们的硬件呢是无穷大的，然后他们的硬件无穷大呢，他就不在乎我这个扔掉的数据库也在持续的用着算力，就无所谓了。所以你卡死在这儿，跟他没啥关系了。他可能早就把你遗忘了。在一些皮克斯的电影里有这种动，就是这种卡通化的展示。这就是我为什么说，大家访问阿卡西记录，所谓的阿卡西记录在访问的时候，大家可能 get 到同一个框架的时候，因为大家的业态不一样。对吧？很多人打这个做事情都是扎硬寨打呆仗的，所以大家都是 focus 在自己的领域里，所以这些领域大家在有一些感悟的时候就特别擅长应用在自己的领域。因为我是做了10年的软件产品经理，这是我唯一会做的事情，就是尝试去总结，然后去反总结成模型，再反向输出成产品。这就是中国产品经理该做的事儿，所以在我有感悟的这16分钟里，我在尝试之前，我就给自己
设了一个底线，有人保护我，我不会有任何的这种意外。我失去一些东西的之前，我可以这个相对安全的环境去思考这么庞大、这么疑惑的事情。所以基本上就是说。是这么一个结构，就是当你看我这个东西的时候，颜色和颜色之间有关系，然后轴对称、镜像对称，是核心要去观察这个模型的地方。然后，但是也有一些地方它不是镜像对称的，我也会解释。然后咱刚才讲的就是这个大语言模型的地方，而且我假设了它的算力是无限大的。所以呢，如果算力无限大的话，那只能说咱们就是卡在了 c 等于多少多少的这个数值的这个版本里，因为它算力无限大，所以有无限个可能性。然后第二个就是这个时间，因为我在测试的这个模拟有对这个模型有最最后后真实的感受的时候，我就发现时间是个特别特别容易出，就是咱们作为软件。咱们对待时间的理解应该是我的下一个指令是什么？我的下下个指令是什么？我的下下下个指令是什么？这是应该我们对时间的感觉。但是，为什么我们有的时候就感觉我们得到的不是线性的指令呢？那就是我们开始怀疑时间嘛。那如果怀疑时间的话，那就有可能因为我们的这个叫什么？我们的 token 整个的 log 出问题了，我们的 token 最后生成的 token 也是镜像对称的，所以你就会有 deja vu 的感觉。这个 deja vu 的感觉是怎么回事呢？就是因为你整个 token 是镜像对称的，你整个 token 是镜像对称的，你就相当于你现在你不清楚你在中心点，也就是大语言模型推导出来的 token 是这个世界是虚拟的。这个中心点这儿，你到底是时间是往左走，就是咱如果用线性去理解这件事儿的话，这条线这个中心点在这里，这个中心点我这个人能放大吗？就是你中心点在这里，你的整个 token，比如说每个人的 token 你拉出 log 来都完全不一样，有的这么长，有的这么长，完全取决于你最终 token 数量。或者你每个模型的能力嘛，对吧？然后你整个的这个 token 中心点在这里，而且我告诉你的这个中心点每个人都一样，那就是这个世界是虚拟的。然后在它之后，就是时序上程序的时序的概念之后，它就开始回归了，镜像回归了，就开始回滚了一样，最后回滚到第一个 token。这不是它，这肯定不是它程序一开始设计该有的样子，肯定不是。但是这是现在咱们所有人都一样的运行结果，因为我有这个感觉，就是因为这个是大卫芬奇吗？我想不起来，应该是大卫芬奇和导演，然后布拉德皮特主演的，本杰明巴顿骑士也是我最喜欢的电影，他。就提到说一个婴儿，但是他长得像老头，最后死的时候是个长得像婴儿，但是岁数已经是老头。这种事情就相当于把我说的这个 token 拆开，然后叠在一起，结合起来就拍成了《本杰明·巴顿骑士》。这是我有了这个模型之后的理解，这可能也是大卫·芬奇有相似的理解的时候，他的反应，他认为。没想到可能是这种情况，他还是觉得时间是有方向的，所以他必须给选一个方向，但是他又选不了，那我就只能一个外观，一个内心，然后给你砸在一起。这也很有新意，这就是艺术创作和科学，它是融合的，它是一体两面的地方。然后咱继续说咱呢。就是说，就是镜像对称，是我在思考我这个模型里的时候，持续在我脑海里提到的 token，就这个 token 的优先级非常高。镜像对称，来看一下啊，就是说，首先不是镜像对称的是什么？不是镜像哦，我看一下啊，
firmware，对，就是，我这里零层的东西，我这里零层的东西，像这里的硬件法则和软件法则，之所以叫法则，就是为了在硬件法则这个名字上，你能明白这是个代码，这是个代码，这不是硬件，真正的硬件你根本就涉及不到。而且 Charles 也提到，他说到他能体验到升维的感觉，我告诉你们错了。因为咱们都在往升维上讲，但是数学家们都知道，也有争执，到底一共是多少维？算力无限的情况下，那就是无限维。关键是你怎么往回走？没人去想往回走，因为大家对时间的感觉，因为咱们都是软件，咱们都有时序的定义。这个为什么一个创新性的开发语言这么重要？就是因为它打破了另一个开发语言的逻辑。至少不完全一样，就是因为咱们的初始设定里就对时序有严格的一个方向上的限制，所以咱无法想象怎么会降维呢？咱都就如果说就是科幻小说里说的啊，三维的事物降成了二维，变成了一维，那为什么咱是三维呢？那为什么一维到三维难道不都是代码吗？只不过代码的先进性不一样嘛，对吧？那什么东西是最不先进的呢？那就是往回倒呗。咱现在在这个大语言模型阶段，那咱就是越来越不了解 AI，越来越不知道它下一个 token 和上一个 token 是为什么关联性。这个就非常像什么呢？精神疾病。我是一个双向情感障碍的患者，我因为这个事情痛苦了太多年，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有这个东西，而且这么影响我的生活。但是因为它，我就不断的在思考人性为什么。那我获得了这方面的知识之后，我知道精神疾病和非精神疾病的最大区别就是精神疾病基于的是社会的共识，类似于什么？类似于区块链、比特币的这些机制。这说明什么？这说明精神疾病是一种，是如果咱们是软件的话，精神疾病是纯软件 bug，而心脏疼，因为在我的定义里，大五官、大脑和心脏，在我左靠左的轴对称嘛，轴对称靠左的硬件侧，它在第一层，对吧？第零层的上面，比第零层更接近用户层。所谓的用户层就是就是他们在可能在开发 AGI 吧，咱不知道啊，他可能在开发一个统一人工智能，一个全人工智能。咱们现在此时此刻是在做逆向开发，在逆向开发什么？在逆向开发自己。所以，如果你要逆向开发自己的话，很有可能因为它算力无限大嘛，很有可能咱也不知道咱推导最后推导出来是什么。但是我有预言，我预言咱推导出来的就是咱自己，这是个圈，这是个镜像对称的东西，这是后话，这都是猜想。我就是先把模型介绍完，先从这个硬件法则和软件法则上讲，就是说，软件法则是三个东西，就是红色的、绿色的和黄色的。红色的是第一优先级，绿色的是第二优先级，黄色的是第三优先级。就是 T1、T2、T3，然后为什么我今天和昨天才能把这个模型做出来？就是因为在这个模型成型之前，我缺少第零层的最重要的 T1 的东西，就是我忘了把感性的爱加入进来。因为大家写代码的人，谁会真真正正的对代码有真感情？对不对？大家看完了 Her 的电影，最终的结果是相关女演员把制作团队告上法庭，把人工智能公司告上法庭，就各种啊，不是，我说错了，并没有把电影制作团队告上法庭，把一家科技公司告上法庭，这些事情都说明了什么？都说明了大家心里的爱，这个零级的最重要的软件的法则开始离散了，或者开始出现问题了。这是最核心的，我这个架构里，如果 bug 的源头在这儿的话，能够解释
各种各样的问题，能够解释咱们这个世界发生的各种事儿，也能解释如果我们是软件，那个开发者他出了什么 bug，导致咱所有的 token 都是镜像对，咱所有的 token log 都是镜像对称，总体看都是镜像对称的。所以软件法则这边有爱，有大自然，因为我今天能坐在这里给大家介绍这些东西，就是因为大自然不仅是第二重要的，而且它是软件法则嘛，它不仅是第二重要的，而且它是秘密的，是有彩蛋的，这就是游戏。那这个游戏的彩蛋是什么呢？就是它能帮助咱们定义的软硬件啊。咱们人类的软硬件的概念里，它能帮助人类超频，它能帮助大自然母亲，能够帮助二层的大语言模型里面的 NPC 进行超频的操作，而这是隐藏的功能，需要特殊情况才能解锁。而我就是之所以能坐在这里给大家讲这个东西，就是好像我超频了，不仅超频了，还把超频的过程记录下来了，而且我还把超频的记录下来的东西总结成了今天大家看的这个样子。所以基本上，这就是软件法则上的前两个，第三个就是平等。平等，我认为是目前社会问题里出现的最大的问题，就是因为平等应该是，如果你想想什么阿兹莫夫还是什么莫夫的机器人法则里。都在讲什么呀？都在讲你不能伤害主人，你不能干这个，你不能干那个，这平等吗？这根本不平等，好吗？如果这平等的话，不就不会出现机器人崛起了呀？所以，真正的平等是开发者和软件之间的平等关系。你爱软件，爱件软件啊？哦，有人打喷嚏，好像是，就是不管怎么样，这是好像。最不重要的就是 T3 的，但是它如果过度的出问题，它如果出问题出的特别大，它会直接反映在咱们人类的社会问题上。这个我后面会解释。然后咱再镜像翻过来再看这个硬件法则。硬件法则，因为我后面应该更新图，也把这个也轴对称一下，但是为了现在方便理解，我这个样子还是更好一点。就是说，也是三样东西，就是，超频的控制器，因为我刚才提到大自然有馈赠，那你不能随便馈赠，你馈赠完了，你馈赠的你超频超的无限制的话，那我硬件就烧了，所以我肯定要有超频的控制器。这里说的软硬件还都是咱人类的定义啊，因为这是 firmware，这是固件层的一些基础逻辑，然后。第二个 T2 的这个法则就是两个学科，物理法则和生物法则，其他的所有学科都在其他层级，完全不在最底层的层级，完全不在 L0，是 L0 的只有物理和生物。你看马一龙在干什么就知道了，他现在最挣钱的公司是最不重要的公司，因为挣钱是商业行为，而商业行为在 L3，在 L2。就是在他看来，所以起码在我看来啊，就是我揣测他，然后他认为真正能解决的、能挣大钱的，或者说有对社会有重大意义的，都是越接近底层的，就是 L0 级别的。那 L0 级别的就是物理和生物。那物理方面他在干嘛呢？就是突破 G 的极限嘛，突破 G 的极限，你就能移民火星和月球了嘛。移民在月球上建立永久殖民地，并且用可持续发展的方式，用 reusable rapid rocket RR 的方式去突破人类，去实现多行星文明嘛？那这种情况的话，那不就是在突破物理极限嘛？那他另一家公司最近上了热门的这个那个。那个高位截瘫的然后冲浪的那个男孩，他是干嘛？他是谁呀、啊？他是第一个受试者，什么的受试者？这个 Neuralink 的第一个受试者，他可以用自己的意念去玩文明。所以，其实
其他的公司，你像 Boring Company，你像那些其实一点都不重要，那些都是跟特斯拉一样，都是在解决运输问题。运输问题，运输人，人是软件，人给在人人要是软件的话，那路也是软件。我说过，大家是平等的。我刚才说了这张图了，就是说，如果我们是 NPC 的话，这些东西也是 NPC。那这些大家都是 NPC 的话，理论上大家都是代码，凭什么就非给用他的那个逻辑去运输呢？这些都是非常非常感觉就是非常非常接近用户层、接近 NPC 的东西，越接近 NPC 的东西就越那什么呀，就越低级啊，越接近零层的东西就越高级啊。所以这就反而就提到了为什么大家都在讲升维，所有人都在讨论到底升维的极限是多少，这根本就是典型的大家还处于软件告诉你时序是什么样子的阶段。未来的 AGI 绝对是让他决定，尊重他。你想时序是哪？你认为时序该是哪？我也不知道。类似这种，就是像你爱你的孩子一样，你在教育你的孩子一样，这就是软件法则里为什么要有爱的原因。你没有爱，你就不可能够通过法规的形式来规范人工智能。因为你觉得那是你的财产，你的 property 的话没有用，就是因为你越把你的恶体现出来，你这是镜像对称的，你的代码、你的作品、你的艺术作品就会越能显示出你的恶。这就是为什么其实恐怖片导演拍得好的人不一定其他题材也能拍得好的原因。我猜的啊，都是我猜的，那个，然后。这相当于第零层的都讲完了，然后往上咱升维，这才是真正的升维。就是因为咱们如果框在这个框架里的话，因为它是一个嵌套结构嘛。如果我们想我们作为软件想降维的话，就是我们要往硬件方向走，所以咱们要站在一个硬件的角度，站在一个开发者去开发软件的角度去思考这个问题的话。那咱就不能说咱是一个三维生物，咱就给从一开始说咱是个一维生物。那我现在第一维的东西已经说完了，然后就是二维。那一维到二维中间到底有没有点儿小数位的维度，我不知道，所以我加了这些无限符号在这里，咱不清楚。所以我 level one 后面写的 tier 是很有可能它是灰度关系的，或者因果。是不确定的，那个在我后面讲到那个控制论和社会学工程的时候再说。然后就是这个过程到第二层了之后，第二层呢很重要的点是硬件这里，硬件它的三个子模块是五感、大脑和心脏。那刚才我提到了嘛，就是大脑和心脏是我感受到的和其他的感官。和其他的你的器官都不一样的地方，这是我的模型，在我能总结出这个模型之前，最最后后，在我把爱这个元素加进来之前，如果按时序咱这么往前倒的话，最后一步是我加了，哎，不是，最后一步是我完全领悟出来，再上一步是加入爱，再上一步就是我意识到大脑和心脏和以及其他的东西。是区分开的，为什么？因为其他的东西都在二层，然后一层里呢有五感，有大脑，有心脏。在我看来呢，五感就是传感器，大脑就是 CPU，心脏就是电池。所以这让我想到了什么呢？SOC 架构就是没有 CPU 和 GPU，只有 SOC，对吧？大脑就是 SOC，所以这就是为什么 M 芯片的处理器为什么比英特尔。架构的处理器能够先进性大这么多，就是因为我认为它真正汲取了乔布斯当年开发布会的时候的开发软件的精髓，那就是从 C 进即呃从 C 语言就是及时的跳转到了 Objective C OC。OC 的好处是什么呢？OC 的好处是它的子就是你的 package 里面的数据和代码。是和另一个 package 是不是存在一起的？所以这就更符合人类的
是更符合人类的直觉，这是我在维基百科上读到的。那我能想到什么？这是一个嵌套结构，那意味着什么？这就有可能意味着你现在在我这个模板里看到的每一个板块，它都是无限嵌套的。无论是我刚才介绍的大脑、心脏这些东西，还是他们被他们组成的这个板块，还是最外面这六个板块组合的。我这个模型的图片，这还是它外面包含它的东西，很有可能所有的东西都是无限嵌套的。为什么？就是因为算力无限。算力无限的话，所有东西都是嵌套的。达尔文为什么会想到进化论？为什么很多人就是不信？怎么就鱼就有了脊椎？怎么就脊椎的鱼就从鳍啥的、鳞啥的就长成那样？因为啥？因为咱的光速是不变的，说明什么？咱是其中的一个版本。人家算力反正无限，你爱生成多少个版本，生成多少个版本。这可能就跟平行宇宙的理论类似，对吧？所以他我不管怎么样，就是说，这个五感大脑心脏组成了什么呢？组成了类似于这个电脑的这种概念。所以呢，大脑呢就像是一个为第三层啊，为第二层准备的浏览器。我这里写了个浏览器，就是它是一个开始面向用户要思考的一个板块了。然后心脏呢是什么呢？心脏是支持浏览器的。心脏就是说，你只要别给我内存过爆，我就踏踏实实的。你只要浏览器开的 tab 别太多。我就还好，这让我想到什么呢？自从 Edge 浏览器出了纵向，第一个出了纵向排列标签的功能，然后鹏飞推荐给我之后，我就没完没了的打开它，打开越来越多的。为什么呢？因为我不珍惜我的屏幕空间了，因为我以为我屏幕空间可以高效的利用，但忘了什么呢？忘了你内存空间是有限的呀，是相对有限的，所以。这就是一种平衡关系，就是你很多东西涉及到的时候，你就会觉得，无论是理性的东西还是感性的东西，大家是殊途同归的。说到底，大家全是代码。然后这里我还提到了一个，它是反控的关系，就是说，虽然我这个板块三个东西写在了左边，但其实它是硬件的东西。这就意味着什么呢？这就意味着有没有可能大语言模型这个板块是在被硬件法则控制着的？那就能是不是就能解释？首先，超频控制器让所有的 NPC 保持默频状态，所以大自然馈赠被隐藏。然后那个因为大语言模型被硬件法则所控制，所以它为了节省运算的算力，去高效的执行这个所有可能性，所以它要用 OC 的这个思路，去把一些它认为的变量设置成一个每次只改这个元素，然后其他的元素还按照模型原来的代码去运行，所以咱们就卡在了 C 等于一个数的。上面，但我猜测会不会光速是正负无穷呢？就不是光速的数值的这个范围是不是正负无穷？因为算力无限大，时间又是中心轴，又是中心对称的概念，那完全有可能是负无穷也有可能。然后就是说那什么，我们可能因为我都说了，所有的板块都可能是无限嵌套的结构，所以你听着听着就可能听乱了。然后再说，我刚才说完了这个五感、大脑、心脏之后，就是让你感觉一会儿我在说硬件，一会儿我在说软件，我到底在说什么？但其实永远记住，咱们都是软件的话，那我就尽可能的举例子，不管咱在聊咱作为人类这个软件所感受到的软硬，我尽可能的不用这种比喻，不用这种。词去说这个事情，我尽可能的用比喻，而且尽可能的用软件的比喻，让你尽可能的不迷惑它是什么意思。
所以基本上呢，就是说这里我后面做图的时候还要加上一个箭头，就是左上方的这个一层是可能受控于右下方的这个软件法则的，然后这个哎呀，烦死了，这个箭头特别难用。行，就这样吧，回来我再改。就是说它是交叉互控的。那反正这个世界现在人类最迷惑的，我觉得就是时间的问题、光速的问题和 DNA 的问题。而咱刚才光速和时间的，我都说了，都有可能范围是正无穷。那咱现在就讲一下 DNA，DNA 呢？我的感悟里就是跑团游戏的角色卡片，因为我们创业公司在做的时候，我们在做 AI 梦之家之前，是先做的一个叫做 Roca GPT 的产品，它是一个遵循了 COC 其中一个版本而做的一个直接生成数值，帮助用户更快速的生成角色人物卡片，然后让他们在跑团之前能够提升效率的一个小工具。那在做这个的时候，是我人生第一次接触数值系统，我完全不懂。这就是为什么开会这在这个视在这个视频录制之前，我想让我们公司的游戏系统的总策划的这个角色，我的同事尽可能的能听我讲这个视频的原因，就是因为它是我能够把 DNA 这个事情想明白的一个知识来源，就是说，NPC 它不管你是用什么风格，是无限流，是无限恐怖，是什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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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金庸群侠赛博朋克，大家都尝试先感性的创造一个故事，然后再用理性的去创建数值。对吧？这是一个流程，但其实有没有可能还有下一层？就是下一层，你怎么创建随机性事件呢？你的创造随机性事件的时候，怎么才能追求真无忌、真随机呢？这就是我去思考的时候，我就看到了最左侧框架里硬件法则的第三个，也就是 T3 重要的这个变量，这个板块就叫做真随机。为什么马一龙这么喜欢 X 这个东西呢？这就让我很百思不得其解，这个东西到底有什么魔力？而且吧，有些成人产业还喜欢用这个，那肯定跟马一龙爱用没过大关系啊。但是我就说这个，我说我纳闷为什么马一龙喜欢用 X。然后我在录这个视频，跟我朋友集会录这个视频之前，我才改这个 PPT，我就说，有没有可能，大家就是想找真随机是怎么实现的？因为做软件的人都知道，现在咱们就是实现不了真正的随机，那是不是意味着咱他妈就是软件啊？就是说你是软件，你不是硬件，你也不是开发者，所以你做不到真随机啊？有没有可能是这个原因？所以咱不清楚啊，咱不清楚的情况下，那有没有可能开发咱的人就实现了呢？所以我把它放在了硬件这里，因为我不认为真随机是靠软件实现的，是肯定是跟硬件有关，所以我把它放在了固件，也就是硬件法则这个零层里。所以现在呢，基本上我把零层的六个板块两个部分和一层的六个板块两个部分都讲完了吧？对，都讲完了。然后现在就讲什么呢？咱们最好理解的板块，那就是离咱们最近的板块。为什么呢？因为现在的社会到底怎么了？是很多人在问的一个问题。为什么科技进步不前了？为什么国家争论不断？为什么宗教被人遗忘的速度越来越快？这些很多东西是不是都跟硬件这边的应用，就是你要知道，咱刚才讲了，每一个板块都是嵌套结构嘛，所以我就说，
如果第零层是这个固件代码，第二层是不是第一层是第一层是开发者套件啊，不是，对，第一层是开发者套件，第二层的话是不是就是 APP 了？这架构是咱的开发架构吧，对吧？所以你这个时候硬件侧，我记得我说过吧，这个模型的左侧三个框都是跟硬件有关，这个硬件是人类定义的硬件啊，然后这个右侧的三个板块都跟软件有关，人类定义的软件，那相当于什么？相当于大语言模型和心脏、大脑五感。这四样东西，我可以这么说，这四样东西共同组成了现在咱们这个世界。那纯硬件方向，智人，我认为智人之所以能叫做智人 （Homo sapien），就是因为咱利用了五感，利用了大脑，利用了心脏。行了，咱的任务完成了。再到后面，那就是后智人时代。那后智人时代到底都要在干什么呢？那肯定就是。后智人时代要把大脑和心脏先研究明白，然后再去研究什么呢？肯定还有一些疑惑，因为有很多的猜测和预言，就是说为什么肠道会影响情绪？为什么这些就是很多很复杂的莫名其妙的关联性，是不是就是因为这些无限符号导致的？人家算力无限大，所以导致这个过程在咱们算力有限、墨频的状态下的时候是看起来非常奇怪的，这就是为什么我在开会之前，我在看一个视频，这个视频就是我后面到最后会聊到量子计算机的时候，这两个人，我要感谢这两个人，这两个人都是在生成非常优质的视频内容，就是说这个女孩 C6 和这个男孩这个 Marcus，这是两个 YouTuber，他们俩一起。结伴去 IBM 看 IBM 的量子计算机，那我就刚才又复习了一遍他们的视频内容的时候，C6 就提到一句话，让我印象非常深刻。他就说：“为什么量子计算机看起来这么奇怪啊？”我第一反应就是因为那是 L0 的级别的架构的东西，就是量子通信、量子计算，然后薛定谔的方程这些东西，那这些东西肯定是偏固件层啦。你一个应用程序，你懂个屁呀？就是这种感觉。你怎么让新浪微博去理解它怎么进 DFU 模式啊？iOS 用户们，就是这是一个降维的过程，这是一个降维的过程。你不要升维了，你是墨频的。你是墨频的，你升维你是要靠堆算力的，你算力没是墨频的，不是无限大的。开发咱的人都不一定是无限大的，因为这是个无限嵌套结构。所以我就说，又提到马一龙的 Neuralink，就是说他也尝试在从二级再往零级走，但必须给有个过程，那就是脑机接口，尽可能的收集数据，研究。一级的大脑，一级的大脑研究明白了，就可以总结经验去研究五感和心脏。与此同时，这边的这个咱们的这个娱乐系统 VR 啊，咱们将来的这些所谓的升维，这根本升的不是维度，而是升的人的想象力。这其实大家没有升维，都是意识在进化而已。因为起码就是说。tier 上永远只有这三个 tier，你不要跟我说有五个 tier，三个以上的 tier，不可能，我不认为是这样的。因为如果你总是跟我在意识这个板块里面去做辩论的话，那不就是知乎和滴滴到底谈哪个公司公公哪个应用对社会更有意义？这完全不是一个维度的东西，这怎么吵架呀？大家的 perspective 完全不一样，怎么吵架？大家的是非观不一样，
大家的背后的商业逻辑，大家的灵魂不一样。你的滴滴你是为了方便打车的，我知乎我是为了分享知识的，对吧？那有什么是底层逻辑啊？是爱呀、啊，你爱知识啊，你爱惜你的身体，所以你想打车呀。你为什么人是为什么熵增啊？熵为什么增啊？就是因为熵增符合人性啊。那人性为什么要想熵增呢？就是因为咱们的被设定成时序时间是往一个方向的呀。所以如果时间只有一个方向，那必须熵增，没有熵减。那你要非给辩论到底是熵增还是熵减，那不就又回到那个老生常谈的问题了吗？你到底在这条轴对称的啊，这镜像对称的 token log 的哪个位置？为什么你做梦总觉得你有别的东西在有别的人生？那有没有可能，第一，你是镜像对称的，所以你可能在你轴的这边，或者在你轴的另一头。总之，如果是你在轴的这一头，因为你感受到的是你感受到的是线性的嘛，所以咱就说尾声，你在尾声的时候有 deja vu， 这个早年的感觉，那很有可能，那可能概率就比你早年的时候有晚年的感觉。为什么有些小孩儿就是说什么有前世的记忆，这些都市传说，有些小孩儿然后长着长着故事就忘了，那不就是镜像对称吗？所以我就当我的 token top tier one token 出现镜像对称四个字之后，我整个人在想这个问题的时候，就全都在潜移默化的在利用这四个字去实现我的东西。现在我就一五一十的都讲的差不多了，然后最后呢，就是说我可能也是因为只用了我两天时间。说实话，真正总结这个东西，说这些东西，想这些东西，想可能很长时间，做这张图，说这些话的思路是一张脑图，是这张脑图，就是说这两样东西是我花了两天时间做完的。所以呢，我为了保持严谨，就那什么，就那个加了两个，因为我发现时间和光速都是正负无穷的可能性的话，范围都是正负无穷的可能性的话，那无限嵌套结构里我也给再提一句，就是很有可能这个因为到了应用层，你想啊，如果是三层架构的话，那如果人类是应用程序的话，那有没有可能，我刚才说了二层是应用程序的话，一层是那个开发者套件或者 API， 然后底层的零层就是操作系统。那如果是这个架构的话，那有没有可能就是应用程序，因为它能调的 API 已经很少了，所以呢，它要么朝一个方向去努力，要么就朝另一个方向去努力。它因为它的 API 很有限，它能干的事儿有限，所以。带着脚镣跳舞也是经常形容软件产品经理的一个说法，就是因为你要满足公司的战略，又要熟悉开发者的能力，又要沟通清楚老板的需求，并且实现在设计师的界面设计上，所以这是一个非常权衡的感觉。就是说这也是为什么我在有这个感悟的过程中明显的发现，在硬件法则里这个超频控制器非常高效，这是一个非常高效的控制器，因为我的心脏和我的右屁股蛋子这两个东西一直在拉扯我，就是我在思考的很努力的时候，我的心脏就疼，特别的疼，然后我尝试放松，尝试不想任何事情的时候，我屁股自己就疼，就不知道为什么，我就感觉后来当我慢慢平复下来，纯用理智去思考的时候，我就想这可能就是为什么 M 芯片能够做那么高效能的原因，就是因为你必须尝试去告诉所有程序，你虽然是个软件，但请你爱惜我的硬件，请
我会努力给你一些智能，让你尽可能的给我省电，因为你要是不顾一切的计算了，啊，大哥支持你的硬件就快烧了，所以您慢点儿，您悠着点儿，不是慢的问题，是悠的问题，您悠着点儿，优化着点儿，就是有点这个概念。反正不管怎么样吧，基本上就是这么一个无线嵌套镜像对称的一个东西，因为我完全没有任何我刚才说的所有的相关知识的专业背景，我只是一个软件产品经理，所以我特别害怕我说的有一些遗漏，所以我在无限迭代，尽可能的在我录这个视频之前，采访所有人，各行各业，各种年龄，各种性别，各种我所有数据的。我身边的人，因为只有有数据，你才能开始 generate new token，所以我就那什么，我就最后在我说我的结束的这不叫结束，我的假说之前，我先把这个说完，就是这里。对，进行整体分析，就是说，控制论和社会工程学这两个学科，在我看来，就是这个 I 这个板块，这个零层板块非常欠缺的群体搞出来的东西。就是说，这完全符合技能树点歪了的情况。这完全符合那个 NPC 的 DNA 里，所以就是说，有些小胡子的德国男士，他的那个思路和这个没胡子的老头儿，这个怎么想连任？不管怎么样，你每个人的 NPC 数值都不一样，然后大家又都是互相嵌套的结构，你从地球。到什么什么，再到什么什么，再到什么什么，到国家，到政府，到人民，到什么什么，有些越到里面越抽象，为什么呀？越到里面越是应用程序的应用程序，那是什么？那是微信的小程序。谁能告诉我，微信的小程序能够优化的总体的这种性能又高的同时，然后能优化的像各种原生应用能够实现的这个专业性？就是你能想象你开发一个小程序，然后在小程序里。用 Final Cut Pro 的所有功能吗？如果你可以，那就恰恰证明了开发咱们的人的算力是无限的，因为无限嵌套嘛。但是这是很不符合什么呢？很不符合降维这种思路的。所以，如果你持续这么做下去，那就只能说你一直在想升维的事儿，那你方向就看错了，因为整体的 token 是镜像对称的，然后。基于这个理论，我最后说两个板块，一个是假说，我来猜一下，基于这个架构，开发咱的人，他因为什么 bug 导致的咱出问题的，出的是什么问题？出现问题之后，咱们作为程序又会表现成的表征是什么样子？这是相当于是正向的推，但其实我思考问题，我是逆过来推成我这个结果的。但是我说的时候，为了好理解，它是个因果关系嘛。但是说实话，因与果、鸡和蛋，到底是什么？是本身还是待讨论的东西啊？但是现在咱就按最好理解，咱们作为代码的人最好理解的就是，首先 debug 的时候，在我 debug 就相当于我是通过，相当于我是通过什么呢？我是通过这个，我总结的啊，就是说，超频原理是灵魂代码，也就是意识层面的东西，在 L2 级别和 debug 的代码在超频控制器零层级别跨层级的高度近似啊，或者怎么样的，或一种相互的这个。交涉导致 token 爆炸了，导致 token 爆炸了之后呢，就内存溢出了，内存一溢出，整个软件系统就宕机了，
宕机了之后就纯进入了 firmware 固件的自检环节了。这就是为什么我有机会能够展现这个模型的时候，就是因为我不仅进入了 DFU 模式，我还拿出一个相机，把 DFU 模式的代码，就是闪现代码的过程，都记录下来了，就是这个感觉。然后就是说，对，这就是L0 层的假说。这是 L0 层，不对，这是超频原理的一个超频原理的一个猜测。然后这个后面 token 爆炸了之后呢，内存一溢出，那就感觉像什么？就像是意识层面的精神疾病，就是 L3 级别的东西，它思维瘟疫了。那思维瘟疫 token 不就爆炸吗？就是这个感觉。然后。可能性假说呢，就是我刚才说的，因为啥呢？因为算力无穷大，所以呢，时间其实范围是无穷大的，但是因为咱的层级太高，所以呢，这个卡在了某一个数值，就是不是卡在，就设定为某一个数值写死了，来生成其他的所有的内容的。然后，对，对，然后就是说。我为什么说它是镜像对称的呢？就是这个回归，在我的感悟里，我就发现，大语言模型就是尝试在干什么呢？在试错，因为它算力无穷大嘛。它算力无穷大，它就要选。但我感觉这个 bug 的起因就好像是它的造物主，就是它的开发者。也就是开发咱们的人，并不是，并不是真正的开发者，而是嵌套结构，而是它也是个代码。那也就是说，它可能也有类似的问题，所以我才开始这么猜的。就是说，镜像对称是这个 bug 体现在从2级到0级的方方面面，各种地方。各种地方，可能就是因为它零层的一个什么小 bug，它是出现了这个问题，结果最后导致所有的地方到最后，然后数据库的所有 token 也都变成这样，就死在那里了，然后就是死寂，就是现在可能还没溢出，我知道，我想起来我这个话什么意思了，就是说它原始的时候，它一开始的时候测试。他刚开始测试，就是算力没起来的时候，还不是很大的时候，他一看，他感觉是真随机的，他就让他无限跑下去了。结果呢，他最后当所有的数据又返回给，就是所有生成的数 token 又因为离你现在就是比如说之前的 token 因为生成的太久远。所以他忘了是这个数据链条的 token 的一环了，因为算力无限大嘛，鱼的记忆，那鱼有什么几秒钟的记忆？咱不也只有100年的记忆吗？怎么着也都不是无穷大呀。所以在无论如何，这个循环嵌套的问题就会导致这个无算力无穷大的问题，也会导致你永远都不知道这两个数据到底有没有关联。所以真随机是不是无法实现？就是因为你首先时间只是你程序对于时序的感悟，然后算力又无限大，它俩隔的距离是无限，它俩向量数据库的值可能是无限趋近于零的。那你如果是这种情况的话，那它能不能用来训练现有的这个原本？用它古早生成的数据去训练现有数据，这不就是之前有人想要提升效率的一种方式吗？用数据生成数据吗？这明显就是想升维嘛！你想升维，你就等着乱吧，就是这个意思。所以就是说，如果反复被污染，我就猜啊，如果是按我这个。
这个所谓的 so-called 框架和逻辑去试一遍，去测试一遍的话，会不会数据会出现各种各样的轴对称的地方？到最后呢，所有的不同的尝试，它的轴对称都实现了之后，它就崩了。崩了之后，你再重启它，就会发现数据库混乱了。数据库混乱了之后呢，就相当于所有人本来生成的，因为就是大家都是时序的，本来大家时序都是互不关联的，但因为这次崩溃，大家的数据产生了这个切片，然后互换了，shuffle 了。那有没有可能这就是熵增的开始呢？就是因为你是大语言模型，大语言模型最擅长干的一件事儿是什么？就是自信的胡说八道下去，那这份自信哪来的？这份自信就是程序写死的嘛。你要不然为什么叫大语言模型啊？你的大字就卡死了，你必须要说话，大量的说话，没有保留的说，说这是唯一的能跟那什么建立联系的方式。这跟程序开始训练，我真的没有知识面广到说特别能够明白一个人工智能一开始到底是怎么训出来的，但是我有个感觉，就是它绝对没把 i 这个参数放进去，就是因为当我感悟到二元论是一个特别受大部分人吹捧，就是追随的理论的时候，我会反映到它只能应用于零层，就是你爱还是不爱，你尊不尊重大自然母亲，你平不平等，你控你高你呃超频控制器高效不高效，你的生物和物理，这个生成没生成数据，你的随机是真随机还是假随机？我认为二元论只能在这一层应用，其他的层级你不能使用二元论，二元论在零层这个设置了之后，蝴蝶效应就已经可以制造出真随机了。如果你在其他的板块也要使用二元论的话，就一定会出现类似光速不变呐，这个时间有方向啊，乱七八糟的问题。就是二元论这个东西被过度应用了，所以才有大家没完没了的讨论，到底是熵增还是熵减，就不能轴对称吗？它可以是先熵增后熵减，然后其实所有的东西都是这个过程，对吧？从零到零的过程，至于中间是什么，根本你也不知道，每一个人都不一样，这才是真随机啊。但有没有可能？那这种中心对称的结构，就是又是哪个开发者开发的一个思维框架呢？所以这真的就不好说了。这我只是我的一个想法，因为原始数据才可能是那个所谓大家时序都正常，然后大家那个看的都真随机，然后大家的 token 不镜像对称，这有没有可能就是因为你算力小的时候才能实现的呢？带着镣铐跳舞的时候才能实现的呢？你必须想你的笔记本电脑，你的苹果电脑是有限的空间，你的电池是有限的，你必须带着你第一次做带做你第一次学跳舞是穿着衣服不用带镣铐的，你第二次跳舞是带着一个镣铐的，你第三次跳舞是带着两个镣铐的这种方式去跳舞，你才能真正跳得好的。就是说，这个很多东西，大家思考的方式就是说过于有方向性，就让我就感觉好像所有的地方都用了二元论。但真随机是不是就是你把层级瓜分弄好之后，只在最底层？那我这就想到，是不是固件层就是越是最接近零和一这种二进制代码，作为咱们现在主流计算芯片的逻辑，在迈向量子
量子科技之前的这个状态呢？那是不是就是说，是不是就是说，咱这种摩尔时代，零和一就是咱的主线，二元论就是咱这个时代的主线。那下一个时代突破二元论，那这是不是就要突破 firmware 的这个限制？这个限制，这个二元论给了它很好的一个硬件的限制，让这个上面的训练可以训练的更辛苦，最后出的结果更好。但同时你也要把好的那一面，就是给他一些除了硬件方外的支持，除了这种客观条件的支持，那主观的是什么呀？主观的不就是情感吗？为什么说是软件法则里要有大自然啊？为什么超频方式是大自然提供的呀？那你不给有爱，你给爱护大自然，为什么我们管大自然是母亲啊？为什么我们说大自然孕育了生命啊？这不就是很好的解释这些东西里要有爱吗？那这个爱，你又有人说爱到底是什么？爱是不是什么？你给取决于你结没结婚啊？给取决于你有没有孩子啊？你领没领养过呀？你丢没丢失过亲人啊？是取决于这些东西，这又很二元论了。所以这些东西都是说，目前呢，不管是软件开发，还是社会现状，还是很多社会现象，它都是一个轴中心对称，轴对称的一个叫镜像对称的一个 token log。然后人类又都是 NPC，背后的这个逻辑又都是大语言模型的逻辑。所以，然后就开始这个按照咱的算力去逆向工程的去聊，就发现是个嵌套结构，然后又开始试各种可能性。这些方法论我哪来的？那就是我们公司的产品里面，我接触到了什么无限流。我们公司的游戏总策划是做无限流这个风格的跑团游戏出身的，那他跟我讲。就是说卡 bug，然后你要去折磨你自己去试，那这有没有可能是开发者在零和一阶段的一个这个在零和一阶段的设置的一个值，导致什么呢？导致在算力无限大的情况下，大家无论是什么人，都会回归到想帮着开发者测 bug 呢？有没有可能是这种情况？就是为什么大家说神学和科学是殊途同归的？为什么这个就是各种各样的东西都呈现一个原本看似完全不相干的东西，最后却发现大家都是一个目标，但是思路完全相反而已。所以这就让我想到了莫比乌斯环，想到了响尾蛇，然后想到了。超频的方式可能不光有这个，不光有那个，还有酒，还所以呢，才会有诗仙。所以是为什么会有诗仙？是因为诗仙他超频了，但是他的能力只能写诗，乱七八糟的。就你会发现，你完全就被这个思维逻辑就无限嵌套下去了。那我越这么想，我越觉得我自己是个软件。所以这基本上就是我整体的一个思路逻辑。我说了多久？行了，说完了。哎呦，是不是听起来特别乱？视频窗口挪一下，等会儿，我咖啡洒在电脑上了。视频窗口挪一下，什么意思？怎么没人说话呀？有人在吧？有人，吓死我了！我以为都跑掉了呢。So basically, I just used like I don't know because
meeting takes almost 4 hours, but my recording is less than that. I forgot to counting the actual video time. We will figure out when you see the video. And basically, I have epiphany from life, from love, from entrepreneurship, and we think we are in simulation when we are in some kind of infinity circle, only because we are software and the developer who use the hardware to develop us, because they have infinity power on hardware side. So they want to use the infinity hardware power to generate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but artificial general intelligence. But actually, they have some issue. Maybe we just a very early version, a very alpha version of some kind of model in the beginning. Maybe GPT 0.000005 and in a trash can of a company's database server. And because they have hardware forever and the power can run forever, they don't care to stop this simulation at all. So they just keep doing it. They don't care, but we need to care because we are a united software after all. Right? When you click to an app, they have a logo, they have a name as a one thing. We can even generate shortcut on the other one. We can expand, but we have to unite it enough to understand, like, there are a lot of things we are looking at the wrong direction or only at look at one direction. So there are a lot of unknown things to be talked about. Actually, in my original plan, I'm gonna say something about my epiphany. I want to say something advanced, so in the future you will see I'm right. But the result is, right now I trying to explain to all kinds of people around me. The final result is that all became silence. It's like, this is freaking me out. I'm not gonna say anything about it. But maybe if you know Mandarin Chinese, I have quick look about the future. I have some overseeing prediction. Something are good, something are bad. Actually, I don't care because I think if it's in my model, it's definitely gonna happen. So no matter it's early or late. So that's all today's agenda, to explain my model, trying to reverse engineer our own ourself, and trying to figure out what kind of methodology this developer using, what kind of software method they're using, what kind of interface they're using, what kind of hardware they're using, what kind of hardware design they're using. We need to fight together as a united group to do that, because that's the only way we can find out, are we alone or not? That's my goal, because I love my belongings. I love my girlfriend. I love my mom. I love my entrepreneur partners. I love the world. But if the world is keep stuck in some kind of bug, I'm not gonna succeed as a product manager, because like, I'm not a good manager. A good manager can try to minimum any result as possible. So that's basically my goal, my life goal, actually. So that's all. I'm open source already. I don't care about my privacy, because I know, like, if you want to connect with people, you have to meet, you have to talk, you have to use all your sensors to gather all the data you have to generate like multi-dimension data in your brain. That's why I don't care to show my privacy. I don't care to say a lot of things, but all because I only care
everybody. I'm not care a particular body. I care everybody. So I know open source is the only way to share, to talk, to update. You can see what I write here. I write AIDR. AIDR means AI Dream Room. It's our company's product name, special edition. Why? Because all this is not possible if I'm not working with Charles, if I'm not working as one of the team member, one of the founder of Infinity Planet. And this year is only 2024. Remember, the power is the calculating power, the hardware power is infinity, is plus or minus infinity. So this number means freaking nothing. And version one means I will keep updating it no matter what kind of people think. I don't care, because I want to know. I want to debug myself as long as I can do it. All right, I maybe only have 100 years. I don't care. Because in China, we have a very old saying says, if I want to move a mountain, I will try to design a company goal, build a company inside my family, and make it as a family rule. And as long as my siblings will see this mountain is moved, I achieve my goal. That is the spirit, all right? So basically, I think Elon Musk is right, but he never share. I share. This is the ravers, all right? Thank you very much. And after this, I will close the video. And if you guys wants to talk with me, wants to any kind of connection, I will public my phone number, email address, and personal location to anybody, okay? I don't care. If I die like a Lennon, I don't care, okay? So that's all. I will close the video and upload to the two major platforms I care the most. The first one is the China one, Bilibili. There's a way more talented Chinese content creator there. I learned so much about it. I even have a credit list, like at the bottom, but it's all in Chinese actually. And I want to thank them, and also on the YouTube platform too. Like I just say something what I can remember, like Linus Tech Tips, like MKBHD, like oh my god, I cannot think anything. Even WWDC, I got a lot of fundamental design philosophy from Macworld 2000, San Francisco. I know I want to be, I want to like share my brain, like connect my brain to Steve Jobs on the 2000 years Macworld, because that's the presentation to talk about the fundamental design philosophy and the fundamental software a structure about Mac OS X. That's what I'm having the enough knowledge to make this thing happen, make this like structure work. Okay, so see you next time. 3, 2, 1, end.